哎呦我天哪，老弟呀，你是一天一趟啊，又干一大袋子。这一天100多斤啊！哎呦，这一天100多斤。昨天采这我看在晾半当院子。还给它晾过来吧，哥。哎呀，慢点。哎呀，造一身呢。这是昨天采的，哥。啊，这都在这摊开了吗？这都在晾上。还有个晾，把这个今天采这个也晾上，还能采个3袋2袋的就完事儿了，哥。这一天采完呢，正好年前你都能卖的。年前这换点米儿，是不哥？年头快过年了，买点年货啥的。哎呦我天，这点果，来哥，真带劲。哎呀，可大了，哥，今年的果子。捡捡。哎呀，这家真多呀！今年的果子可带劲了，看看油黑锃亮啊，家人们，看看别看着这个果子小啊，哎，可好了，我跟你说，家人们，看有一些家人们问我这叫什么果子啊？这叫不老梅啊，家人们，我们东北的不老梅，嘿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，家人们，中午吃，酸酸的，有股酸老酸的味道，了，好吃哥，家人们看看带不带劲？这就是啊，风地的农村采山生活。有喜欢风地这种农村采山生活的，给风地点个红心，加关注，谢谢了，家人们。